这个佛法真的是至高无上，没有比佛法再更深的法了。这无上法，无上法。所以我在写这291本书的时候啊，我的序就是讲这个维摩诘大士入梦来，第一篇序就是他进入我的梦中，跟我的对话，我把这个291册的书名就叫《法王大神变》，法王大神变。啊，其中呢，我也会提到这个很多这个维摩诘，他每一天给我的这个启示，给我的这些启示啊，维摩诘本身他给我的很多的启示，啊，受益无穷。我会把这本书好好的写，这本书里面的不是啊，我不是写维摩诘经里面的东西。我是写维摩诘给我的启示的东西，这是法王大神变啊，法王大神变。